声音来了哈。现在是用这个东西做直播，一个很贵很贵的麦克风 ，Sennheiser 9900，唔知咧贵啥小朋友哈。但是呢，小朋友咧贵呢，咱嘛是爱了解伊是安怎贵啊，了解伊的程度啦，才好来作业。到底偌贵咧？9900尔了哈。好，首先呢，因为景气太差了，开始卖面膜。为什么要卖面膜呢？听说面膜很好赚哦哈。这里呢，上辈子杀人呢，这辈子卖相机，已经快要撑不下去了哦。再卖相机再卖下去呢，会受不了，会太辛苦，所以呢，开始卖面膜。我把声音改一下哈。好，我改成这个，叫做很厉害的这个3D 的一个麦克风，然后把它弄进来哦。我再看看怎么回事。10以上，声音没有进来。要吃45 dB， 这个4的话，我记得才24几 dB。现在如果说以32G，大概1000块。它有一个软体，好，你必须把它插下去。那这个麦克风呢，来自 Sennheiser Amber Smart Headset。可是现在有一些可爱的第一次看过耳机要装 App 的哈，太牛逼！啊，待会呢要卖面膜，开运面膜，对，9000都没有声音。现在是应该是 Mivo 的声音。它这个3D 麦克风呢，声音做得很厉害，但是呢，多厉害呢？有一种让人觉得收音的一个装备。现在的声音来自于阿凤。好，那我把它接回 Mivo。现在声音是 Mivo， 大家就知道它的声音的差异哈。好，那紧接着呢，声音来到 iPhone， 再来呢，回到9900。那声音的差异呢，帮大家比较出来了哈。到底多厉害多牛逼呢？一时半刻也分辨得不太出来。好，那给大家看一个厉害的哈，它声音在这边。再来我吹哦哈，我要吹哦。居然不会进音噪，不会有喷麦的现象。这个3D 麦克风收音呢，紧接着，请大家刷波6。刷波6呢，我们就给你看 LX100， 用这支蓝牙耳机麦克风送进 LX100 的效果。
啊，看看如何做到，啊，看看如何做到。画面来自于 Cam 340，那这一支全新的麦克风呢，应该是麦克风界手机麦克风界算贵的，算贵的，算无俗的啦。好，有人刷6了哈。好，我们准备看一下 VCR。现在呢，利用一个有趣的一个做法哈，我只是用一个这个手机用的这个麦克风，手机用的麦克风呢，为什么要这么贵？哦，够贵耶，9800块哦，Sennheiser Ambell Smart Headset，厉害啦。就是它就是一个，我们这样就可以直接进 LX100，然后距离呢挺不错的哈，基本上完全不会有干扰阻隔的问题。还有就是不会吹麦哦，你看哦，不会喷麦，它不会那个像一般那个轰，它有很厉害的这个声音处理的一个技术，再加上它本身呢拥有的就是3D 的环场音效效果，让你收出很不错的立体音。诉求在演唱会当中呢，能够录出很棒的声音来，这是它的一个特色。还有就是整个全名叫做利用每部耳机配置的专用麦克风 Ambell Smart Headset， 既可营造出绝妙3D 声效，让你在通过 iPhone 和 iPad 观看高品质视频时更添无穷视听乐趣，最终为您呈现极具空间感的真实沉浸式音效，且可被任何耳机在线。系统的要求是 iOS 版本10.3或更高，接口呢是 Lightning， 然后大概是这样。然后整个产品的名字叫做 Ambell Smart Headset， Capture Your World in 3D Video Sound， 探索 3D 视频音效，感知无属新世界，还是无尽新世界？它的都简体字，小朋友看懂不？麦克风 for 3D recording， 它的诉求大致上就是这样。好，谢谢大家。好，先卡掉，进系统。好，这一种手法我第一次用这样的方式呢，把它送进去。听我讲哈，它是一个很怪的头，你进不了电脑。这是它设计上的一个败笔，让你看特写就知道为什么我说它是败笔啊。它是 Lightning 头啦，Lightning 头。结果 Lightning 头你怎么进电脑？我们是搞半天，你知道，
搞了半天，终于把声音给弄进去了。好，那再来嘞，测一下距离好吗？我们来看看我们这个走路能够走到多远的距离，然后又能够收声音。有需要看距离吗？好，等一下卖面膜哦。好，接下来呢，看看收音了哈。iPhone， 嘛是足差的吼，但是 iPhone 加上 UAG， 哦，你若咧直播的时阵哦，一直等吼，人就走了了啊，等一下，好，接下来距离测试哈。那距离测试呢？今天用的是 FB 专线嘛哈。FB 专线。网路线是哪一条？是不是新拉的那条？那条那就是 FB 专线。哦，好。FB Hotline。好。2记好。好。好，今天用的专线是 FB Hotline 2，请大家注意哈，你如果有直播频宽的问题呢，建议你拜托乖乖的来拉一条专线，现在免费试用中啊，1个月免费，把握机会。100枚上传，100枚下载。我们现在是要把 iPhone 摔到坏为止。这种麦克风歌都装完了。好。那这样摔呢，会不会怕？会哦。但是呢，已经摔了快1个礼拜了，还蛮猛的。好，现在距离测试准备开始。转接头可以吧？不行哦。它没有办法转接，它没有办法透过转接送到这个系统里面，它就是透过这样子，然后呢，透过 MiVo， 然后再把声音送进去。好 ，MiVo， 好，接下来呢？大家可以明显看到哈，画质呢，340是锐利很多，好，340是漂亮非常的多，好，来自原展公司的340。好 ，MBL 最大的特色在于它是3D Audio， 那么它让你在这个收音的时候呢，用手机录音收音的时候呢，可以收到沉浸式的音效，就是讲足真的迄个感觉。啊，要偌真呢？哦，即马要来行路试看卖。好，即马距离测试吼，来。好，有声无？有声无？有声无？今天的天空很蓝，叫我的心更不安。爱情就没楼道，谁都不管。手里淡淡的烟，我不敢再唱了。啊，这时间会有小朋友，距离上好像不错。好，刚刚呢，那个声音呢，透过这个 MBL 呢，来进行收音直播哈，我会觉得一点，这一支麦克风的价格。脚步声都听得到，那到底好还不好？有一点太过沉静。好，那么这时候呢，就要进入它的软体。它的软体呢，可以设定它的那个声音的收音方式，那么可以做全向全音域的，也可以做那个比较窄的 flat 哈。大概就是你必须要进入这样的一个方式调整。好，那现在要卖面膜哈。哦，不是啦，就我，哎呀，
现在改到 SGC598。我 iPhone 到尾个没死，下个下雨，下派雨，没有啊，都正常啊，都正常。就是我就刚刚摔到他不爽而已，变手语直播。好 ，SGC598，前面有个 G， 后面有个8，什么都可以比，中字不要乱生出来，这个我了的。好，那这支麦克风呢，我会在户外进行就是超高噪音的测试，看能不能让它的这个声音的品质获得极佳的验证。那现在是 SGC598， 好，面膜没事啦，就是好玩他们原本要帮我化妆，要顺便兼化妆课，结果呢，我们的同仁有人在用这种面膜，那我们今天要拆哪一个来戴戴看呢？搭嘞，好，达摩，这应该是达摩吧？开运，达鲁玛，哎呀，来自日本，拜拜拜拜。开了看看听说会有表情不晓得这个东西做来干嘛的，但是呢，应该蛮有趣的。好，我现在呢跟大家讲解，你这样就能收音了。看好拿一只手机，像这样装着，然后呢，手可以打开之后，另外一只手机呢装麦克风，用 LINE 沟通，那扩音到这里面来，效果会比较差。那扩音到在这边来之后，这个声道先扩音，然后到这两个孔，然后到这两个孔之后呢，就是利用空气声音的传递，那个声音会比较弱。那如果可以的话，你这边做 BOSS 的孔，塞耳机进去，声音就会很准，就会很清晰、很精准，就可以收出你要的一个效果。有没有木村拓哉面膜？我嘛想要找看卖好，然后等我一下。好，接着呢，咱们就来试试看面膜，一膜还有一膜膜，这个只是不知道自己要干嘛啦那今天呢是麦克风，是耳机，哎呦 ，colorful 嘞 ，colorful， 哎呦羞呢，哎呦，有一种 KY 的感觉哎呦，透死人头一摆做这个代志，哎呦，伊阮卫生纸拜托者，它湿了，规只桌顶拢湿的，哎呦，摆桌上就好，谢谢哎呦，敢会见证诶，来，现在记住这个脸好，这个皮肤的光泽。那我们下线之后呢，来证明一下这个面膜是不是能够改变我肌肤的色彩。我操，真的要这样做吗？好，这个展示一下就好了
哦，展示一下就好，只是让大家看说现在面膜呢有这么多的花样，那要我戴呢，我可不愿意哦。我还有小孩子啊，他们走在路上还要做人，这我戴了之后呢，晚上在家可以啊，好看好，就这样子。然后带出去呢，在路上呢，这引起众人的瞩目，有一股不错的香气耶。但带美颜到了带这个东西到底会不会皮肤变好？好，现在声音是 SG7598 的测试希望大家了解外表变。好，带着好了，反正再把它剪掉就好了。这牺牲大了。这件事谁叫我弄的呢？明天疑问这是谁买给我的？哇塞，这个不对劲哦。冬天敷很冰真的，警察不敢来，晒多了，晒多了。我敷这面膜有一个感觉啊，就觉得很冰，然后冰冰的啦，凉凉的，然后晒多了那冰冰凉凉的呢，皮肤就会变白。面膜无非就是让皮肤变白嘛，然后冰冰凉凉的，然后Nick Wang 你好，截图打出去，截图呢来到现场，边素食趋之别院，然后冰冰凉凉的。然后这面膜呢，有一股香气，然后冰冰凉凉的，皮肤就会变得白白的。这面膜就叫冰极白好了，冰冰凉凉的，会变极白，极白色会变得很白，叫冰极白面膜。会变白啦，不晓得会不会，但是，谁知道面膜要贴多久才要拿下来？15到20分哦。好，哇，那我就要丢人现眼15到20分了。我操，味道还蛮好的，有一种清香感。这个命名的夫人，女生喜欢那个白嘛，皮肤白皙嘛一白遮千丑。那面膜呢，就是要让你变白，而且越白越好。这个味道呢，有一股清爽。女生的那种喜欢的那种味道，男生闻也可以啦。人数瞬间蒸发。好啦，卖面膜吗？不是，因为他们买这个给我已经买很久了。冰冷凉极白，冰冷凉。江正峰，我服了你。这个面膜呢，自己上网络买，因为我本身是被陷害的。
它有很多的图案，蛮不错的，来自日本。然后呢，治愈于人。然后呢，说真的，比白色好多了。那白色的面膜呢，敷着敷着会吓死人呢。哦，老公会被你吓到心脏病发。我在想，这个市场呢，大不大？大不大？猛不猛？应该有10几分钟了哈。还好，不是截图打到骨折。哎呀，这个我觉得啦，图案还可以再丰富一些，譬如说万圣节的鬼脸呐，还有僵尸脸呐，还有老板超牺牲的，没有至于人了哈。那同事既然都买了，那你也要说给同事的 idea 做个支持，要不然以后谁帮你呢？这是一个这个劳资互助的社会啊，没有谁吃谁，只有谁帮谁。就像今天所讲的哈，劳资关系呢，如果用法律作为一个运作基础的话，那这个社会也完蛋了。戴眼镜看看好不好？哎呦，那就行哎。这个是他们当选那个当选的时候，选举的时候会送的一个不倒翁，然后都会少一个眼睛，当选的时候再把另外一眼补上去，好像是这样子。好，到现在为止呢，还算舒服啊，头太大，脸遮不住，把眼睛弄明朗一点好了。这个牺牲太大了，纯粹呢4个声音了，哎呦，这牺牲真的大。然后我看看我刚在做的这个收音的品质呢，再给大家播一下。现在呢，利用一个有趣的一个做法哈，我只是用一个这个手机用的这个麦克风，手机用的麦克风呢，为什么要这么贵？哦，高贵耶，9900块哦，神海色，脑子有问题哦。Ambell Smart Headset，厉害啦，就是它就是一个，我们这样就可以直接进 LX100，然后距离呢挺不错的哈，基本上完全不会有干扰阻隔的问题。还有就是不会吹麦哦，你看哦，不会喷麦，它不会那个像一般那个轰，它有很厉害的这个声音处理的一个技术，再加上它本身呢，拥有的就是3D 的环场音效效果，让你收出很不错的立体音。诉求在演唱会当中呢，能够录出很棒的声音来，这是它的一个特色。还有就是整个全名叫做利用每部耳机配置的专用麦克风 Ambell Smart Headset， 既可营造出绝妙3D 声效，让你在通过 iPhone 和 iPad 观看高品质视频时更添无穷视听乐趣，最终为您呈现极具空间感的真实沉浸式音效，且可被任何耳机在线。系统的要求是 iOS 版本10.3或更高，接口呢是 Lightning。
然后大概是这样。然后整个产品的名字叫做 Ambell Smart Headset， Capture Your World in 3D Video Sound， 探索 3D 视频音效，感知无属新世界，还是无尽新世界？它都简体字。小朋友看懂不？麦克风 for 3D recording， 它的诉求大致上就是这样。好，谢谢大家。好，先卡掉，进系统。好，这一节呢，主要告诉大家呢，书要好好读啊，要不然就变成这样子。好了，不玩了。告诉大家一个有趣的东西哈。哎呦，粉嫩呢，有一种紧紧的感觉，还不错，皮有点紧紧的，然后有一股很舒服的味道，有没有变白？有没有变白啊？冰冰的，白白的，应该有那样的效果，我觉得。整个皮肤呢，不知道我是错觉还是怎么样，非常的紧实，很紧。然后感觉呢，弹指可破。就味道不错啦，真的味道不错。那我们同事买来摆在那边，叫我试试看。今天就给他试了一下，可以试试看的哦。好，那今天呢，这个麦克风的试音呢，因为刚开箱，我也不会玩。9900元的这支 Sennheiser Ambell 麦克风 ，3D 的收音音效，希望接下来的时间呢，陪大家直播，利用这个厉害的麦克风来体验一下它能够造就的音质效果到底能够到什么程度？可惜就是刚刚用的还好好的，不熟悉，开了它的 App， 它的 App 开下去我就按一按，也不知道按到什么，声音就没起啊，也就是说手卖下尖了，手卖下尖，好，这一节呢，谢谢大家。然后呢，报告一下设备 ，Cam 340进行直播，然后呢，可以做所谓的手动追踪，跟着顺顺的啦啊。那录音轮啊 ，Cam 340哦，都还算很人，就像人的啦，敢若人的。Cam 340搭配了 Live Streaming Studio 来帮大家做今天的直播测试。SG7598 久没有给他试用一下呢，怕大家遗忘。好，目前就是很厉害的销售冠军 SG7598
前面有个 G， 后面有个8。SG-C598，整个声音呢就不一样了吧？好，指向性呢，它的指向性的关系呢，在国外很多的使用者给予它很高的评价，几乎是性价比之王啦。妥善的用它呢，900多块的麦克风能做的事情可多了。请教 Boss M4 是否有远端控制的 App 呢？Remote Control 的部分上下左右哈，它之前开发一个遥控器，结果呢询问度很低，因为大家都手持，没有要用它来做 Remote Control， 遥控器就停摆了，就没有做。那至于 App 来控制它上下左右呢，跟遥控器一样哈，就询问度不高，但是我们会针对你的那个需要，会去再跟原厂沟通，把这个 M4 的 Remote Control 的软体呢，看能不能把它打开给大家使用。目前的 App 呢，就是录影、拍照、内部设定、缩时摄影，还有一些基本控制，但是遥感的部分没有看到。这一点呢，我们在跟原厂沟通，看是不是能够把 M4 的 Remote Control 做进 App 里面供大家使用。好，大概是这样子。那340可以装上3轴稳定器吗？可以的哈，记好型号哈。A1000、A2000、MG Lite、MG V2、Crane 2、Crane M、KD2600都可以上340之外呢，再加上行动电源。但是呢，你还要再加买一条延长线，它才能够顺利的让你在作业过程当中完成连线的需求，是这个意思。好，使用的软体 Live Streaming Studio， 声音 SG-C598， Camera 呢是 Cam 340。那没有别的问题，下线。Smooth 3可以吗？Smooth 3不行，Smooth 3太软啊，Smooth 3敢若手机仔会动字，其他的就是 GoPro 加棒啊，勉强还佫会用字。你若是要用来斗 Cam 340呢，迄改装袂好，改是会改字，但是袂好，这才甲陈翔报告 ，Smooth 3呢不能上 Cam 340，不能上 Cam 340。好，有问题可以继续发问哈。趁现在呢，今天天气太冷了，客轮不多，然后可以细细的回答您，不感谢啊，不谢，不谢。再来就是另外一种收音方式，你的手机呢装成这样子，然后呢，另外一只手机接麦克风，这样应该理解了。你的无线麦克风就做好了。这个是 Boss 的私房。好，这个讲话嘛，这里接收嘛，好，希望大家都不要知道，这样就完成了一个特殊的收音法，好，大概是这样子。这个味道很好然后
皮肤自然干了之后呢，不会伤，完完全全哦，它就好像被你的皮肤给吸收掉了，味道很舒服。然后呢，皮肤紧紧的，皮肤就干嘛暗呢？这是面膜的魅力吗？还是心理的作用？长这么大第一次干这事儿，还挺有趣的。哎，找机会呢，可能给他敷个749小时哈，看皮肤会不会变得更白皙哈，变得更白皙哈，好。明天呢，我们要玩的东西呢，先大家预报一下哈，应该是说这个礼拜有一些很多新的东西呢。这个是将为大家介绍的，就是 Sennheiser 出的 MBL 很高级的麦克风。Sennheiser 是一家德国拥有70年多历史的企业，专门做高端的麦克风跟耳机。它的麦克风呢，很多名人都有用。那支麦克风称之为小白，一支破100万，一支唱歌用的麦克风要破100万。那这么贵的用意在哪里？当然有它的道理。歌手没有他的麦克风，居然不太会唱了哈。动员了好多人在找那支麦克风，这是当年的故事。那支麦克风呢，就是 Sennheiser， 你就知道这家公司做的麦克风呢，根本就是陈香，你有看到我？你那知道我去罗东运动公园？我会记我无拍卡咧，我去测那个小米机器人呐，然后把它给放在上面，那让小米去跑，然后再用4K 机器人呢去抓那个小米，然后做这样的一个实验。那天气超热的，被晒，因为我又不知道穿毛衣去，那一整个汗流浃背的，然后到了晚上又冷冷的，大概是这样。去试那个叫做4K 摄影机器人，它会自动追踪目标。那原本是希望拜托篮球场上的朋友帮我背，然后我要看它跑起来的效果。还有拜托那个宠物绑在它身上让它去跑，大概是做这些测试啊，做这些测试，所以特别到罗东运动公园。再来就是要测700米的追踪，那台北要找到700米的空地呢，中正纪念堂好像可以，可是漂移车它不给你骑，对，方正快报。我在中正纪念堂骑那个小米机器人呢，就被那个保全赶，所以不能。台北的限制都比较多，所以就开着车杀到宜兰罗东运动公园去那边做长距离测试。热到呢懒洋洋的，没什么事到，就试了一下子就结束了。没想到这样都会被你们看到，真是世界真小啊！世界真小，世界真是小。好，那还有2颗电影镜头3颗Tokina 电影镜头呢，在这个礼拜呢会拿进来装M43 的，还有 E-mount 和 EF mount 装给大家。有3颗 Tokina 电影镜头，也将在这一周呢测试给大家玩玩。希望大家了解我们的明白，多多的支持。那至于要测一些什么新的东西呢，你们也不要客气留言给我们，我们就去借，借不到我们去弄，弄不到我们不会去偷，也不会去抢，就去买。
好啦，东西实在是多到哈，测不完。能上台测给大家看的我们会测，那在台下测不过的呢？有很多在台下测不过的呢，就叫他拿回去了，大概会有这样的一个情况。好，那这边呢，准备收拾行囊，下班去了。下班去了哈。好，谢谢大家。